们今天要来介绍 CrossFit 里面常见的术语，那就是 WOD。WOD 在 CrossFit 里面来讲，它就是每日训练计划的意思。那通常会由我们的体操、然后举重及田径三种元素所组成的。那这边为大家介绍其中最经典的三个。Friend 的话就是上半身的推配下半身的拉。好，答案的话就是下半身的拉配上半身的推。那以及 Cindy 呢，就是有我们三种徒手动作，然后轮椅伸，然后单杠及深蹲所组成的一个元素。好，以上就是为大家介绍完 WOD 是什么，让大家了解了吗？